大陆过去30年军事行动都是在维和跟护航上面，为什么叙事今天会变成这个样子？全智贤啊，捅到马蜂窝了。暴风圈是他们最新的戏，这个结构其实是卖钱的。可到了第4集，整个开始歪楼。为什么中国偏好战争呢？难道他们不怕核子弹会掉到他们边境吗？他这部戏不是只有得罪中国而已，伊拉克躺在那边也中枪，全世界最危险的地方，恐怖国家叫伊拉克。越南也中枪，在越战的时候，韩国派了5万士兵，让越南没有倒掉，所以越南要感激我们。你真的把这3个国家人全部都得罪光光。中国现在具有全世界威力第2强大的核子弹，但不是用来作战的，是用来捍卫和平用的。这一点我们一定观念要建立清楚。这一场这个新剧来自于韩星全智贤哦，因为他这个台词中好像有入华的嫌疑，所以揭开了文化战的谎言。那大家再看，所以说美国才是真正的战争狂吗？因为有人说是中国，到底怎么一回事？等一下我们一起关心。这一回哦，这个文化战场我们要来看到就是这个南韩女星全智贤的新剧，这个是《暴风圈》，里面有一句台词引爆了网络上网民的怒吼，因为他说了一句：为什么中国会偏好战争？他说核弹可能落在中国边界，那么再加上剧中对于大连有一些比较丑化的画面，立刻引发了大陆的社交平台的怒火。短短几天，我们看到现在品牌也跟全智贤开始做出切割了，不管是 LV， 不管是 La Mer 等等这些奢侈品牌，火速切割。他们也做了一个估算哦，预估一开始的损失大概是2.3亿人民币，但是这个只是一些制裁而已，还会加上后续的违约金。现在看起来，恐怕对于全智贤来说是一个天价的赔款金额了。那重点是，这个不是只是一个娱乐版面的八卦而已，这个是涉及到的是文化战，一个叙事战。因为长期西方媒体喜欢塑造的形象就是美国就是和平的爱好者，但是把中国大陆丑化为天生好战的国家。我们的节目还是比较科学的，我们的列出了一些过去美国在这30年来进行过了哪一些比较大型的军事行动，一共10场，带观众朋友来看到画面。稍微念一下，首先1999年当时的科索沃战争，2001年阿富汗战争，2003年伊拉克战争，2011年武装干涉利比亚，2016、2019空袭了叙利亚，2025年轰炸伊朗，击毁了委内瑞拉的船舶。在近期，川普狂言要并吞格陵兰，威胁重返阿富汗的基地。靠着军工产业，美国确实是发了大财。但是我们来看看大陆过去30年军事行动都是在维和跟护航上面，没有爆发任何大规模的战争。为什么叙事今天会变成这个样子？干哥怎么看？哦，全智贤啊，你终于捅到马蜂窝了。你什么事不好惹？你惹到中国大陆。我跟你讲，《暴风圈》是他们最新的戏啊。这个戏是它内容是什么？知道吗？它是高级悬疑谍报片啊。前3集哦，我跟你讲，不是只有韩国观众，我大概我老婆在看的时候，我也瞄了一下，在看 Netflix 的时候我也瞄了一下，还不错，它的布局还不错。你知道全智贤他演的角色是什么吗？他是韩国驻联合国大使前啊，他曾经做过驻联合国大使。她的老公呢，朴英俊要干嘛呢？要竞选韩国总统。结果她的老公被暗杀。那你就觉得听起来哦，这个戏就啊，这就很具有那种，我现在就干脆剧透出来就是算了，不要讲结局就好了啊，剧透没关系，剧透没关系，透了差不多了。对，然后你看这样子，大家就但是你这个结构，其实老实讲一句是卖钱的，可是到了第4集，整个开始歪楼，为什么？整个歪法你知道吗？整个就歪掉了。他说，为什么中国偏好战争呢？难道他们不怕核子弹会掉到他们边境吗？那个中国网民根本听不懂你在讲什么。哦，原来你知道吗？原来要帮第5集铺陈他就是去帮整个局势稳定下来的功臣。他去斡旋中国跟美国啊，不要去打北韩，因为主要的问题是出在那个美国准备用核子弹对付北韩嘛。他说，拉住美国，然后安抚中国这样子，所以他是民族英雄。我跟你讲，他这部戏不是只有得罪中国而已，他把伊拉克躺在那边也中枪。伊拉克说关我什么事啊？他说我跟你讲，全世界最危险的地方啊，恐怖国家叫伊拉克。然后等一下，越南也中枪，干嘛？越南说我跟你什么关系啊？他说我跟你讲，
我们在越战的时候，韩国派了5万士兵，让越南没有倒掉，所以越南要感激我们。越南人跟伊拉克人还有中国人都觉得你真的把这3个国家人全部都得罪光光，你知道吗？所以我们现在必须要特别讲，他讲的这一句台词是最大的问题。为什么中国偏好战争？核弹会落在中国边境？中国现在具有全世界威力第2强大的核子弹，但不是用来作战的，它是用来捍卫和平用的。这一点我们一定要观念要建立清楚。好，一样的问题，那苑老师又怎么看？我跟你讲啊，这个全智贤他不是智商有问题啊，就是他的导演真他妈有问题。对，我跟你讲啊，这个哪壶不开提哪壶。93阅兵的时候多伟大，我跟你讲啊，里面就讲得很清楚，真爱和平啊。我常常在想，我常常做梦都在想，看了阅兵后，我在想说这些精致的武器，这些新颖的武器，还好在中国的手里啊。对，中国说，因为中国文化是以和为贵啊，我们没有发生过任何侵略的战争啊，有很多都是护国战争。抗日战争这个倒是发生过，因为我们被侵略到死的人太多了。全智贤讲这种事情啊，他犯了一个非常严重的错误。这个就好像说，大陆现在是强调公理正义，强调世界和平，强调联合国伦理。他刚好讲说，为什么中国偏好战争？那么他自己本身在大陆那边就是一大堆广告，他有什么？他有拉妹广告，他有这个路易威登的广告，啊，然后他有这个比亚杰的手表的广告，到处在大陆都看到全智贤的长相，因为他这个脸我看了很明显，他就是那种山东脸嘛，国字脸大大的，所以我印象很深刻啊。结果看了一个半天以后，居然出现这种事情，这个他绝对是非常严重的事情，你知道吗？你对于大陆来讲的话呢，这个比吃不起茶叶蛋还严重啊！你吃茶叶蛋大家觉得当笑话，但是你这个事情的话，你讲到说为什么中国偏好战争，你还讲中国，而且你韩国算老几啊？你还用这种态度，好像是外星人一样讲到地球的规划。你根本就是个美国殖民地嘛！最近那个金正恩就讲说，我们不打算跟你在一起什么统一了，你根本就是美国殖民地嘛，也教化不来。那你现在拍这种戏，经过我们干哥一讲呢，我越听越荒唐。我没有时间去看这个戏，但听你这一讲以后，我也不用看了。岳老师，因为这当中也有说到过去30年来，比如说刚刚说的嘛，美国发动了10场的大型的军事行动，大陆没有。那有人说这个是不是太讽刺了吧？不是，你根本就这个什么讽刺，这个不用花这么多时间去整理。虽然那个川普看完93阅兵以后，把国防部改成战争部。啊 ，Department of War， 对不对？你海格赛斯现在自己都以战争部部长态度出现，光这件事情就知道谁比较偏好战争了嘛？对不对？一般来讲，我们都不好意思讲，你大国就是要捍卫这个立场都来不及了，怎么还现在讲说我要主动发动战争？而且你刚刚这边讲的最近啊，你讲的是2025年了，上个礼拜啊，才上个礼拜，你不要你写的这样的感觉上好像过了好几年，就是上个礼拜的话呢，对委内瑞拉的企图，还把人家船打掉，还炸掉人家人，他底下还搞了那个核能潜艇，到底是谁爱打仗？他应该讲说为什么美国偏好战争？那这个讲起来的话呢，那可能全智贤在美国这些广告被取消，但是我相信美国人未必有这么多全智贤的广告，但是在中国确实非常多，所以你自己做的这种事情的话呢，你后悔莫及啊，你也无法解释，我没有听到韩国有任何的解释，他把自己看得太重要了，认为说我讲到伊拉克恐怖分子，讲到韩国在越南那段历史，我们都知道哪里跟现在的越南有关系，杀人那个青龙跟白虎部队，他们在那边很残忍的啊，对不对？我们都知道历史，我们懒得翻旧账。但是你做这个戏拍的这个导演真有问题，至少这个编剧有问题。如果说他全部放出来的话呢，当然像这个我们干哥太太都看完以后，如果有一点政治意识，就会发觉说哇，真的是这个是讨骂，你知道吗？好，一场韩剧娱乐牵动政治敏感度的话题，我们来持续聊聊最近被中国大陆全网抵制、被延上的韩国女星全智贤，还有她主演的这个韩剧《暴风圈》啊，因为里头的一句话。为什么中国偏好战争这样入华的台词呢？让全智贤遭到了品牌的切割，都是一些大牌子哦，包含精品的 Louis Vuitton， 还有钟表珠宝的伯爵，还有保养品海洋、拉娜，这都是高端的品牌。那据说全智贤损失的金额可能高达人民币2.3亿元。那么前《环球时报》的总编辑胡锡进也点出在中韩这几年的微妙关系下，明星艺人必须谨言慎行就怕有不当的舆论惹火上身。好，这一句中国偏好战争描述了战狼风格的台词，引发现在全网强烈的反感
关键是什么？我们请来宾来分享。先，教授，我认为这个它触动了中国大陆很敏感的民族主义神经。民族主义，对民族主义神经呢，你这边强调啊，因为中国大陆讲究的是慎战，很谨慎作战。他强调的是还是有一些这个我们讲传统的儒家文化，就你一强调说这个它是变成一个好战，那民族主义就触动了，因为我们中国大陆在民族主义这一方面，我们知道，我们就去看南京照相馆，是扩大纪念9·18事件，你就知道了，这个是民族主义的里面的一环。然后呢，现在随着中国大陆的国力的上升，还有军力的上升之后呢，这个民族主义啊更敏感，因为我现在有底气了，以前没有底气，我都还有民族主义的这种意识呢。现在我底气更强，结果你变成对我这个敏感的神经在做触动，马上就反弹了。你看当初在15年前的时候，萨德事件啊，对，韩国的这个生意，对，我们就知道，就还受到一个很大的影响。那现在跟15年前来比较，中国大陆又是今非，就是习非今彼了，应该现在进步又跨了一层了，它更有底气了，所以它这个就可以在很多的问题上面。有把它变成政治化，是那这个现象，所以这个尤其是牵扯到这个民族主义、民主意识的状况之下，都要很谨慎，因为韩国要做生意啊。李将军呢？我觉得这部片子拍的这个真的是不用大脑。为什么我们讲娱乐就是一般观众为客人嘛？对。那你一定要你拍的片子，不管是主题或内容或台词的话，一定要为你客人所喜欢的嘛。那我们很难想象说以韩国这种影剧居然去犯这种低级的错误哈！你讲完这种话一定会被抵制嘛？那不要讲人家中国有这个民族情绪，那包括越南也是一样，你去诋毁人家国家，那我想说，当然你韩国人自己看得开心就好了哈。但是你如果说你这部片子拍了以后，你想要卖钱卖到大陆去的话，那当然不可能卖过去了。那你今天来讲同样的道理，如果说是中国去拍一部片子，像731，或者是说我们南京照相馆，你想他可能在日本卖座吗？根本就不可能的，因为可是中国自己有自己的市场，那你韩国你要不要中国市场？你如果说是需要你这部片子要到中国去市场去卖，你就必须要谨言慎行，仔细审查每一句台词有没有相关的辱华，不然你将人家的民族情绪惹出来，你这部片子怎么可能在中国卖得成钱呢？那拍电影娱乐事业讲究的就是要赚钱嘛，那你这个你搞成这样，你怎么去赚钱呢？是，好，明焕哥，因为一句言上的台词，有没有可能再触发新一波的禁韩令？第一个暴风圈这次可以说是惹了马蜂窝了。禁韩令本来在前2年已经慢慢的萎缩下来了，那当然因为韩国很多的大企业后来被中国企业给买了之后，禁韩令就开始消退了。那这次为什么会搞到这么大？第一个，全智贤太红了，树大招风；第二个，其实后面的内容哦，前3集看完还蛮好看的，后面有点荒腔走板。荒腔走板完之后，后面又去抵触到了中国跟越南哦，所以只能说全智贤第一个树大招风。但是我认为，其实暴风圈来到这地方也吃了一点大头病。对于整个国际的一个编剧来说，你一定要很确切的了解你今天的 TA 市场。后面的金主在哪边？如果这些你都不能够面面俱到的话，有时候一部片子的一个爆红，人家金主买回去看，后面全国都在抵制你，这对于一个国家来说不是好事啊。是。好，对于这样的指教批评呢，韩国主流媒体有不一样的看法，他们还为全智贤做出了辩护认为说这一句话为什么中国偏好战争是被断章取义了啊？因为加上有心人士的这个恶意剪辑，跟现在这些短影音这么发达，才会闹成这么大的风波。说其实在剧中的角色跟分析呢，那一句为什么中国偏好战争的语境啊，其实是反战的。当然每个人看有不同的说法，但是全智贤本人啊被延上之后呢，他其实也没有放低姿态认错哦。那有消息说品牌跟他切割，也只是做了一些选择性的删除哦，做样子来平息众怒而已。其实全智贤私底下该赚的钱也不会少，所以野蛮女友到现在还这么坚决，他还有底气，因为钱还是可以赚到口袋里。上志哥怎么看？好，我是彻彻底底在追这部剧哦。是，我想这部剧是很厉害的剧，我认为也很精彩。当然，有关于中国的评论是在大概第4集、第5集陆陆续出现，也不止他的一句话。对，当中也包括，比如说男主角跑到大连，到地方去做一些准备，本来要偷渡回北朝鲜的，结果他到大连那边的把现在的大连描述像是个极为落后的一个破市场。同时之外，这里头因为女主角她自己过去是在戏里头的角色曾经是
韩国的驻外大使，所以他也跟戏里头的中国大使有了对话，就跑出来的那个演戏的中国大使有点吊儿郎当的，就是看起来也不太入流，所以有很多东西堆叠起来，才会变成这个恶意的螺旋哈。那么，但我必须得说，这确实是一出很难的剧，因为这应该是韩国有史以来最惊人的一个国际政治军事爱情剧。是。这里头众多，所有在里头，然后还要包括里头的贪腐，这里头包括女总统，然后她要竞选女总统，很难以想象。然后女总统还被暗杀，然后她的先生也在教堂被枪杀，你可以想象到最人性。所以我在看前3集，我真的是很激动哈。好，所以也难怪会受到这么多瞩目，因为大陆的观众也很多。所以呢，这里头必须得公平的来说，因为这整件事情它就是编剧。当然，导演也是作为一个在模拟，虽然知道它是一个假戏，可是它太拧真了。北朝鲜有一个你要厉害的核弹的潜艇，对，唱万吨。美国政府这里头有美国总统还有美国的国务卿说真的要开战，在朝鲜要开战，都知道是假的，可是他把最近的地缘政治的争议性全部放进来。所以因此在这里头的大家触及到很深的这种神经，所以谁打战？中国打仗吗？北朝鲜跟中国当然结盟啊。那大概所谓的韩国跟美国要不要结盟呢？所以这里他其实提出很多的反思。所以这里说中国偏要战争，我其实刚刚其实要讲的，媒体在做辩护是对的。当我在看到整趋势了，这句话跑出来的时候，我那时候有咯噔一下。对，但是你知道那个是陈菊贤淡淡的讲的，但我必须得说了，只要任何涉及到跨国政治，你有你真的。导演跟编剧，你不要觉得大家都知道是假的，因为太入戏了。全智贤跟男主角张东元也都是我喜欢的，我们都看入进去了。因此这里头所触及的，刚刚讲民族情感，包括现在的这种国际地缘政治现实，是大家一直被拉扯的。所以你一旦有一个讲不清楚的东西，乃至你把大连，你知道现在最恨这出戏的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大连，说我们大连明明这么进步这么美，怎么会是个破烂的一个传统市场的感觉？所以我想这件事情是这样，现在是民间在抵制，市场也害怕中国大陆的消费市场，但是官方。有中国大陆的官方，虽然胡锡进表达了一些，但是在官方无论外交系统或等等，基本上应该是会控制，不让现在因为李在明跟中国关系还是不错的，不会让他这件事情烧到影响中韩关系。93的大阅兵震撼开场，习近平他秀出了核武还有无人战争武器，今天也会关注到是雷射坦克的潜艇齐登场，美国霸权被逼迫。要退场了吗？今天我们会做一起的关心。在昨天的93阅兵结束之后，包括了我们的学者专家跟我们整个制作团队特地把整场阅兵看完之后，整理出了这一次在93阅兵上面的大亮点，一共是分成3个项目。今天我们会做一个比较深入的分析报道。我们先来看到第一波武器，等一下会来关心的就是雷射武器了。关心完雷射武器之后，我们今天也会特别来看无人战车，尤其是在路上的这一些有哪一些厉害的武器。接下来我们会来关心的是海空的无人武器群，会全部的一起做深入的解析。而这3波武器这当中，我们都可以发现到，都是揭开一场未来在战争的序幕，也就是什么呢？无人战争。将会颠覆过去的传统战争的规则，走的全部都是高科技化的武器。首先来看第一波武器，就是共军首次亮相的代号 LY-1的这一款新型的舰载雷射武器。台湾的国防院也做了分析，这一次的武器呢是经过了20年的测试跟改良，所以已经改掉了一些过去的比较难克服的问题，包括它的用电量、它的体积跟电力储存等等的问题。在来自于大陆的军事专家也直言，这不只拦得了无人艇能够击落反舰飞弹，还便宜到一发呢，成本只要10几块钱。节目一开始，赶快请教委员怎么看这一款雷射武器正式的登场，在未来战争当中会扮演多重要的角色？而雷射武器的赛道已经在北京来说可以是完全的领先了吗？委员怎么看？雷射武器在通用的用语上叫做高能定向武器。就是如何不要有任何弹药啊，直接把能量投射出去。那雷射是投射能量的一个很好的方法，但过去在应用在武器上，每就出现了一些不大不小的问题。在
陆军啊要在守野战部队上非常困难，因为车辆等等能够载的电池存量有限，所以野战部队非常难适用。但基地防空因为拉到电力系统比较容易，因为它主要是一种反击这种短程啊、巡弋飞弹啊，或者无人机啊，这些攻击是有一定的效果啊。那在空军上面的话，因为你知道空军上面载的那个电池量也有限，用途也比较少。那在这个我们一般来讲，海军的舰船比较大，所以要储存比较够的能量比较容易，所以在海军上面开发的种类比较多一点。那这一款 LY-1呢是解放军啊在舰艇上的第一款的定向高能武器，那亮相了，让大家知道说解放军已经进入新时代了进入新时代。那他说不但可以拦截海面上的无人载具，那也可以做反舰飞弹到底能够拦截到多快速度的反舰拦截飞弹因为没有实战的以及技术上的数据，那我们很难去判定说它到底有多好。相较之下，美军有些数据是已经公布了对，我们来举个例子美国空军有一款叫 Show Rate 但是它只有50 kW 的一个能量，它主要装在这种装甲车上面还有一款叫 IPC Hell， 它已经把它的提高到300 kW， 那对付巡航飞弹才有办法就是2款的做法。美国的海军也有好几款，第一款叫 LOS 也只有30 kW， 那 Helios 刚才讲这 LY 比较像 Helios 这个系统它有60 kW， 我都不晓得 LY 是几个 kW 的电力不清楚。那海军还有一款 SNLWS 叫做固态雷射科技然后这个是150 kW 是在两栖作战舰使用。那空军方面也有一款叫 Shield， 它在战斗机上做一种雷射的防御功能用的但是并不普及它主要是拦截空对空的飞弹，技术验证似乎还没有完成那其他的更小型的有了比如 UAS 反无人机的近程防空的舰艇防空，大概就是这些东西了是。那现在希望目标是功能能够达到300 kW， 那到了300 kW 电力是很强大才行目前似乎不太确定它有没有达到300 kW， 然后未来就会形成一个这个雷射武器，还有电磁炮跟微波武器，可能这3组组装起来，再做一种防空的这个近程防御，才会比较完整。对，光靠雷射武器可能还是有点问题。是好，委员特别帮我们看到的是第一波中国大陆解放军这边试出来的雷射武器，接下来我们要来看到第2波了。这一次第2波强打的就是在陆战方面，无人战车集群。我们要来看到这一次的主要亮点就是这一辆共军的坦克 ZTZ-100，等一下会请孝伟哥来特别带我们看。它除了是无人坦克之外，还可以放飞无人机，上面呢配备无人炮塔之外，还能够呢搭配无人机的发射口等等，在接下来这一系列都是纯无人的坦克，包括了这个 ZRY-222，还有无人排雷车、无人机中继平台，跟现在可以看到的最新释出的这个是机器狼。那可以看到整个陆军一路的往无人化、智能化、群体化去做全面的升级，这是立体作战，对于接下来美军会有多大的威胁？孝伟哥怎么看？其实这次大陆它在不管是陆上作战、海上作战、防空作战，好的防空作战比较少，然后以及它的无人系统作战里面，展现了这种相当多的这个未来战场用无人装备主导的这样一个潮流跟一个这样一个特别算是一个趋向。那他们这次其实他展示了这个他的下一代地面作战装备里面说，在他的这个陆上作战，也就是如果大家看那个影片它的这个前面车上那个编号是用 LZ 的 ，LZ 就是陆战的意思，陆战这2个字。然后呢，它其实有2款，一个是它在第6排，也就是第一批的那个99大改的主战车后面的那一批，它是第4代的他们新型战车它的型号
可能他说哈，我大陆朋友那边说资料可能会是25式或24式，但他这个车跟前面的99大改很大的不一样是它的炮其实反而没有像99大改的那个炮那么大，它反而是采用比较小的105公里的主炮，但是它的整体全车的防护性以及它的未来性是跟99大改是完全不一样的。它的车第一采用了这种所谓的无人炮塔，然后呢，因为你可以看到它的车长是站在它的这个前面2个席位中右边那个席位，然后另外它这个车辆本身上面配备了非常完善的自我防卫系统。自我防卫系统怎么一回事呢？因为如果说今天你要打一个战车，你现在来说它要么就是战车炮，要么就是战车防御飞弹，要么就是像这种 RPG 也就是火箭推进榴弹这种东西。那这种东西里面其实战车炮反而是最难防的，因为战车炮的速度非常快，大概通常是速度音速2倍多的这个速度，所以这种动能穿甲弹其实如果真的要打它的话，这个车大概也就只能被它打了。但是如果说今天我们讲到战场上最普遍看到的这种战防飞弹，或者是像 RPG 火箭推进榴弹，这个时候你看它这个车上这个炮塔4边有4片平平的这个天线。这次那个解放军他们或者说中国的这个军工科技把这种相位阵列天线干嘛嘞？把它搞成白菜价。为什么？因为通常相位阵列天线很贵你像这个战机配备这个相位阵列天，不管你是主动被动，这个天线都很贵啊。但你看它一台战车上给你弄个4面，这个4面是干嘛嘞？你其实要跟它旁边那个叫主动防御系统一起看，也就是说，我今天我这个相位阵列天线，对不对？在旁边我看到了敌方的战防飞弹过来了，因为战防飞弹，大家听说它是飞弹，它其实速度都是次音速的，它跟战车炮不一样，战车炮速度超音速的，而且音速2倍以上。那这个时候你看到飞弹过来，好，我用这个那个雷达赶快看到它之后，立刻就指挥我的自卫系统去打掉它，去进行反制。所以说相对来讲，它这个战车第一未来性很高，而且第二，它由于本身是采用这个无人炮塔，所以它车辆的这个感测器相对来讲也对于就是说它的这个车辆的这个外在的这个感知做得更好。那另外，其实它后面紧接着在这个它下一代战车方队的后面的是一款他们称为叫第4代的新型步兵战斗车这个新型的这个步兵战斗车它那个型号可能也是25式或24式，然后它那个车特色是除了阿兵哥从这个尾巴那个门冲进去之外，另外它的车尾还加了一台无人机这个也就是说那个战士他其实在车中车子里面就可以直接操作无人机，或者说他的车长而且他车长那个头盔对不对？本身它跟那个主炮跟头盔之间还是联动，因为他们之前有展示，就是车长上下这个抬头那个低头，那个炮就跟着抬头低头，然后左右转，炮就跟着左右转。所以其实你看，像这种东西在西方来说都是非常昂贵的这个装备，但中国大陆把它搞成白菜价，让这个战车也有，那个装甲车也有。这其实是说真的，对于这个中国大陆未来这个兵工科技，或者说他们未来就是说借由这样的方式，希望能够达到武器外交的话，会有帮助很大。那另外其实更不用说，它后面有一系列的这个无人那个方队里面有包含制空的、制海的，还有那个陆上作战的。像它这个陆上作战的，你看它有这个无人战车。其实我第一次看到大陆这种无人车是我印象中是2016年在珠海航空展，它就一个小小的这样一个像那个这个自行坦克那样的东西，那个大小跟那个2战的时候德国有一种这种自杀地雷战车大小真的差不多大。2战的时候德国搞了一种自杀地雷战车，开到那个敌方之后，对不对？然后就那个手动引爆，大小差不多，但是呢，它那个就是完全是用遥控的，而且上面有装备非常良好的就是感测器，可以看到前后左右什么。那后方遥控的人呢，就开着这个车到前线去然后可以用机枪扫射或干嘛的。那像你看，它这次有这种无人战车，无人战车里面呢有包含用可以打这个飞弹的，然后就是弹炮合一，就是机炮跟这个飞弹结合在一起的。另外还有这种无人的排雷车，甚至还有无人的那个兵工车，也就是说，如果说它的无人车在外面需要这个救险的时候，还有这个无人的兵工车可以去救险，甚至于无人机它本身还有这个中继平台。你看它这个用6轮的全地形载具，其实我一直觉得我们真的要对中国大陆做这种全地形载具，要非常的认真的去看待它。为什么？中国大陆这种全地形载具，它有4轮的，有6轮的，有8轮的。它一架直升机降落之后，尾门一开，4轮、6轮、8轮的这种全地形载具冲出来，到处跑到处跑。你这个部队，你说我们那个我们有多少部队可以据守多少个拦截点？你一定要跟它有这种类似能够对应的东西，它跑你追而且你的这个性能，甚至你还要运用到你对整个战场环境的了解，能够抢先一步跑到前面。结果我们的国军在这个部分完全付之却如。反正中国大陆它现在连这种无人车都已经引进了这种全地形载具，它上面载个无人机，旁边还有这种机器狗这种机器狗这个东西，虽然说最早这个概念是来自于那个 Boston Dynamics 公司，但中国大陆现在反而把它已经发扬光大。
还可以拿它来这个战斗使用。说真的啦，这一次的这个中国大陆这个阅兵啊，你可以看得出来，他们在空中、地面、海上东西无人化的这个部分，还有甚至于说整个作战概念上这个未来感，我觉得这次可能这个让美国的国防部昨天晚上这个附近卖披萨这个店通通热销。对，大家都在看。对，大家都在看。对，尤其在阅兵的这个时间上，大家这个五角大厦的这边的披萨就卖得特别的好，大家都在关注。刚刚我们提到的这个无人战车集群，孝伟哥带我们看到了各种无人战车。接下来最后一波要带观众朋友来持续看到，就是在海空的无人武器群。我们先来看到空中的这一款，这个是攻击11无尾翼的无人机，同样的也在阅兵当中再一次的现身，代表解放军的逆踪攻击无人机，现在也被他们视为是一种战略的核心了。再来呢，看到的是无人潜艇，现在首次释出的一共是2款。第一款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 AJX002 无人潜艇，首次公开亮相了。它这一次来特别可以看到是定位的是隐蔽性的侦察功能还有泵喷推进的系统，长度最长大约达到20公尺。等一下也会来看到第2款，这个是体型比较粗的带 X 尾舵的无人潜航器，也是首次的在这一次的阅兵大典上面正式的亮相了。刚刚提到的这一款还具备侦察一体请教赖老师怎么看？如果跟这个美国跟俄罗斯一起来做相比？这个是完全不一样的这种潜航器你也可以把它称为无人潜艇因为潜艇的目的当然除了侦察以外，那最主要是攻击嘛，攻击水下的潜艇，也攻击水面的战舰那甚至还可以用战略导弹去攻击陆地上的战略目标那这个当然功能是很强，但是以无人的潜舰来说，我觉得中国大陆展示的这2款，因为大陆至少有6款以上，所以不是只有这几款但目前展示的这2款只有2款它最主要是要告诉大家说，大陆已经从过去的跟随因为大陆过去是研究美国、研究俄罗斯，就跟着美国、跟着俄罗斯在走。那他现在这个时代已经结束了，他现在都是自主创新，也就是说，根据他们自己的需要，要打什么仗，他们就研发设计什么武器，这是完全不同的一个分水岭了。所以我觉得这一次的阅兵，它是一个里程碑。也就是说摆脱了过去跟随的这条道路。为什么我们这么说？您刚刚提到的虎鲸，虎鲸是美国的这个无人的潜航器，可是它没有攻击能力。它的优点就是它的航程很长，它可以到6500公里左右。可是它的缺点是它很慢，它大概就这个8节左右的，就是时速很慢它走得很慢。可是它走得很远。那它的目的在哪里？可以布雷。其实它主要目的是情报侦察，就是看看对方这个海域里面有哪一些潜舰或者是水面的舰队过来了，他把讯息资料送回来，可是它本身没有攻击的能力。那你刚刚讲的这个波塞冬就俄罗斯的那概念又跟美国不一样。波塞冬它可以潜很深，一般潜舰大概在450米水下到600米。左右，那650米已经是可能是极限了。但这款潜舰因为没有人嘛，无人的，所以它没有空间，它不需要留一个人所需要的那个空间，它可以潜到1000米左右，所以可以潜很深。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就是它速度比较快，它速度很快。那它的目的在哪里？确保俄罗斯的核反击能力能够有效，所以它是一个装核弹头的。那也就是说，波塞冬它是确保核打击能力，对，那也就是很明显的，不是以水面舰为主，而是以美国的地面上的这些战略武器，例如说战略城市、大型的军事基地作为它的攻击目标。也就是说，它要确保它3位一体的核打击的能力，它永远有，也就是我一定有一个反击的能力，所以你别想用核武来攻击我。我想这2款的潜航器跟中国大陆目前所展示的就不一样了。为什么？因为大陆所展示的这个潜航器，它可以走10几20个小时，然后它可以慢速，可它也可以在接近敌方的时候，它开始加速，也可以快速的一个攻击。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它是侦察，可以把侦察到的情报资料往回送，所以它有情报收集能力。但是它不只是具有情报收集能力，它本身也就是一个鱼雷。也就是说，它本身就是一个可以攻击一体，
所以我们常讲查打一体。侦查完了以后，它也可以实行攻击的命令，把对方的潜舰打掉，也可以把对方的水面舰打掉，所以它的功能就很长了。那另外我们所看到的就是说，最主要的特点就在于它的造价便宜，它可以快速的量产。那这个部分里面就是美国跟俄罗斯所做不到的，也就是美国的工业制造能力跟它设计虎鲸跟俄罗斯设计波塞冬的时候，他们没有想过说要把这款武器形成量产。那量产的话，它是有4个挂耳，这个4个挂耳，也就是说，它可以在基地里面把它，或者在船上面，例如说我可能它这款潜航器放在母舰上，用母舰里面把它放到水里面，它就开始启动了，那也就是说，你也可以游这个无人船，也可以游有人船，在它觉得适当的时候，它把它放下来。它就开始往美国的本土，或者是越来越接近美国的本土这个地方开始实施攻击，而且它还可以大量的放。我觉得这个最主要的就在于它的数量很大。是。那这个对于美国来讲，它的海军舰队在太平洋，它一定构成压力。9月3号会登场的阅兵，中国大陆解放军预估呢会秀出它的极音速飞弹。来大秀一场，另外还会有6代机等等，要来对美军展开战略威慑吗？今天节目我们会一起的来特别关心几款的重点武器。这一场9月3号的大阅兵即将会震撼登场，被誉为是整体的空天战力的大阅兵，不只是秀肌肉，也是要让世界看见中国军工的进化。我们今天要来看到的是几款的武器，这当中包括来自于腾讯跟港媒的报道。这一次阅兵会关心包括了这个高超音速的飞弹推进系统、吸气式的高超音速导弹，还有红旗29跟2架的第6代隐形战机歼36跟歼50，甚至可能会出现的还包括了轰20。首先我们要来看到是最让人惊艳的，或许还是落在这个吸气式的高超音速导弹。这个是什么？这类导弹跟传统的这个火箭引擎不一样，它是以超音速冲压引擎为核心，那么在高空大气内可以完成长距离高速打击，甚至具备水漂式的变轨，是难以被拦截下来的。那么这一款导弹会是这个鹰击21跟东风27的进化型吗？这一类导弹的原理跟它的优势又是什么？代表中国大陆已经完成在超高音速作战的一个关键要升了吗？将军怎么看？我想说用比较简单，我们一般大家都听得懂的话来讲哈。假如说我们现在要开辆汽车超跑来讲的话，为什么这部超跑可以跑很快？我想有几个因素。第一个，我用的燃料这个比较高级嘛，我的燃烧这个效率比较好。第一个是燃料的问题。第二个来讲的话，我这个跑车一定是比较轻嘛。我们现在一般跑车都是碳纤维的，包括引擎盖甚至整体的车身。当然你用碳纤维是比较贵嘛，因为比较轻，所以我就跑的。第三个是引擎的马力嘛。那引擎来讲有一种马力，传统的引擎来讲的话，最早我记得我年轻的时候，那个时候用的是化油器，后来随着引擎慢慢的进步哈，分成多气门，然后现在是最新型的是 turbo 哈高压的引擎。大概其实这种飞弹也是类似这种道理。第一个我们来讲，它用的这种燃料来讲，其实燃料是最重要的。燃料我的燃烧效率越好，我的推力比我一吨燃料能够推的重量越好的话，我当然来讲的话，我速度会越快。那但是相对的，就是你如果燃料要用得好的话，你的费用就很高哈。其实这个科技来讲，并不是说美国不会，而是美国太贵了。那美国他们现在用的燃料，用飞弹的燃料用的叫什么？叫 HTPB 哈，这款火箭的燃料。那这款燃料的话比较传统，一般火箭都是用这种燃料。但是另外有一款效率比较好的，就是现在解放军用的燃料哈，它这种燃料叫做15N 哈，15N 系列的这种燃料，15N 系列它效率比较好，那美国也知道，可是关键在什么？关键它很贵，它贵到什么程度呢？这每一公斤每一公斤的价位可以到这个500万。1公斤要50万美金，这么贵的燃料，那你看它多贵？我们以一颗空对空的导弹 AIM 美军的那种 AIM 空对空导弹来讲的话，如果这枚导弹是50公斤的燃料来讲的话，它就500万。那如果你洲际导弹一枚15吨重的话，
我跟你讲哈，就15亿美金，光燃料就15美金。那美国来讲，我不需要用到这么贵的燃料，因为我不需要到以前他们认为说我不需要到这么快的速度。那大陆来讲，现在它的黑科技哦很可怕，它将这么贵的燃料居然做成白菜价，你知道？就是用白菜价价格，我就可以做出这个N15系列的这种火药。所以它可以很轻哈，它可以大量的生产。所以现在为什么解放军？你看，包括我们从之前的东风17、东风26哈，几乎都是超高音速导弹。第一个这是燃料问题，第二个是火箭引擎本身的问题。你知道火箭来讲，如果说是它自己要带这个含氧量的这种燃料来讲的话，它当然就重量就比较重，重量比较重，当然你的速度就比较慢，那你的射程就比较短。那如果说是我这个引擎可以就吸收空气之中的氧气的话，当然我减少氧气的含量、氧气的重量，我当然可以比较轻，结构比较轻，我这个速度就可以比较快，我可以带的燃料更多，我就可以飞得更远哈。这是第二个关键。那现在我们来看，火箭的引擎通常我们可以分为2种，一种叫做火箭引擎，就是自己传统自己里面就是有火药，就是有含氧量的燃料。那这种火箭来讲的话，它自己本身自带燃料，它最大的这种速度可以到3马赫，3马赫。那另外现在新款的叫吸气式，吸气式又分为2种，一种是比较所谓喷气引擎，吸气式你把它想成什么？就是汽车里面的 turbo 引擎哈。turbo 引擎来讲的话，你知道就是我们所谓增压嘛哈，这个turbo 就是增压。以前最早是这个所谓的这个什么，这个就机械增压。那现在来讲的话，它高温高压哈，所以高温高压之下，空气燃烧的会更完全，它推力可以更大，它燃料可以更省。那吸气式的引擎，喷射引擎来讲的话哈，它速度就是所谓冲压引擎，它速度可以最快可以3到6马赫，可以到这么快。那解放军它黑科技，它做出来一种比这个更厉害的引擎，叫什么？叫超高音速燃烧爆炸引擎。那它速度是6马赫以上，6马赫到底到什么地方？目前来讲的话是机密的一个数据，它不公布出来。那这款引擎是什么？第一个来讲，它自己可以从空气吸收空气，但是它的一个关键是什么？它就是说你如果说从静止状态之下，你要发射是不行的。就你必须要从飞机上面来发射，你必须有一定的速度之后，那空气再进去以后，它这个空气高压的速度才可以带动这个引擎才发射。所以我们看到俄罗斯它的匕首导弹，它都从飞机上面来丢，因为飞机已经速度到1马赫，甚至1点多马赫，这时候它这个导弹发射出去，引擎才会作用，才会动作。所以为什么我们通常讲说导弹，我们经常会讲说是2节式的固态燃烧引料，第一节它把它推上去，那速度到以后，它第2节就燃烧，因为速度到2马赫、3马以后，它才可以带动这种高压燃烧喷射这种引擎，可以带动这个引擎发射，那它速度就可以更快了。它如果这种速度可以快到什么6马赫以上，那而且它可以不需要有涡轮增压这个机器在里面，它重量可以轻。那关键来了，既然这么简单，那为什么美国做不出来？我跟你讲，好，关键在这边，你这等于说你在那种速度之下，超高音速之下，1马赫那种风速，2马赫那种风速之下，你要去点一根火柴，你点得到点不到？哦，难，技术是风洞啊，现在中国的风洞比较明显，就是难在这个地方，就是你等于说要在这么高速之下，在这么强烈的风暴之下，你要把这根火柴点着。那这个是属于就是它技术强在这一点，也因为如此哈，它不管是在这个火箭的燃料或者是它引擎的功能，所以说解放军现在做出来的所有的火箭跟飞弹都可以做到超高音速，也越做越快，越飞越远，道理就在这边。好，所以我们看到中国大陆这一次的阅兵，几乎可以笃定就是会秀出，不管是它在导弹或引擎上面等超高音速武器的黑科技重点之外，其实在这一次的空中战力的部分，刚刚我们也提到了2款飞机预估也会现身，除了歼36、歼50等6代战机，现在大家也在期待是说，传闻已久的轰20是否也可能跟着一起出来？如果真的出来了，代表这个隐形的这个空军可以对标美军的 B2 隐形轰炸机，等于是一个宣示性的时刻了。有没有可能同步亮相？如果说3款飞机真的一起曝光，会对美军造成多大的威慑？意义有哪一些？严廷将军，我认为因为他93的阅兵是这个庆祝2战胜利80周年，因为这个是逢时是盛大。那下一次的话，90年是10年后的事情，
所以它这个阅兵呢会分为4个重点。我们第一个就是阅兵，整个地面阅兵还是教育，他坐的车子，因为那部队非常庞大，坐车阅兵，阅兵完毕之后，空中分列式，让飞机这样分过去，在地面分列式通过阅兵台，最后面就是训话，就是讲话。所以一般阅兵都是分4个层次。那4个层次，我认为这一次它的这个地面这个分列式啊，我认为它的这些这个装甲车啊，还有这些弹道飞弹呐、防空飞弹呐、地对地的飞弹，这个弹道飞弹包含长程、中程、短程，通通都一系列出来。它会这个，所以看起来最重要的还有不要忘了这个阅兵方队那个推正步过去，那个是非常严谨，沿着陆海空军都有这样下去。然后最重要的在空中分列式，空中分列式的时候，我认为这是歼36跟歼50啊，因为它现在正在试飞验证阶段，还没有完成整个的量产。要量产的话，就会大兵力，所以要非常震撼的话，像歼10C或者是歼11A、歼11B 会出来，歼16、歼20这些战争轰机都会出来，然后甚至轰6轰炸机也出来，包含比较大型的空中加油机运油20出来，然后旁边挂到这个2架要加的2架到3架，因为它是软质加油，后面把加油管放出来，这边2边这个加油嘴对接，然后这样通过，刚好距离很近的它没有在加油，但是它这样的刚好对接，这样的画面过去是非常震撼的，或者是这个歼16空中加油，歼20空中加油，这是非常震撼的，又有大编队，这样子不断的通过阅兵台接受大阅官的教阅，是这样，然后空警200、空警2000、空警3000都会出来，因为它是专门背个大圆盘通过，也是非常震撼，因为它低空、高空飞得高，你看的那个效果不明显，但是低空通过，哇！这个叫看得过去，然后背个大盘子，就在你前面这样通过去，一下这样通过去，你感觉到非常震撼。然后再来武装直升机，啪啪啪啪，直10、直18、直19、直20，轰隆这样大编队通过，哇！因为它的直升机是大编队，然后又低空，你那个螺旋桨的声音好吵很大，非常震撼，轰隆这样的过去，这就是空中分列式。地面分列式刚刚讲过了。不要忘了，那人员我们都看到武器去了，武器通过，但是人员他的训练，你看他那个方阵啊，那标的好齐哦，身高都一样，动作都一样，枪线，他这个头线、胸线、枪线，还有脚线，还有手线、武器线都能标齐对正，因为他经过不断的这么演练之后哦，他整个的动作是这个非常震撼，没有像那个在这个月。那个川普在华府的大阅兵，大家知道，还大家好像大象漫步、太空漫步通过，零零落落，中国大陆完全不一样，这表示他的训练的严谨，还有他的高难度、他的要求，那这个时候会带成震撼，而且首席国宾就是俄罗斯总统普丁也要来，所以他这次会办得非常的盛大而慎重。好，我们刚刚也看到这个空中战力呢，尤其是攻击性武器，不管是导弹或者是将军带我们看到的战机。另外呢，我们要来看这种比较防守、防治美国核武的武器是不是也已经到位了？今天要来看到的是目前在网络上面疯传的这一款发射的平台，神秘发射平台造型呢，现在说跟这个传统弹道飞弹车是不一样的。外界也在猜了，可能就是红旗29中段反导系统的专属的载具。那如果它真的现身的话，代表的意义也非常的大，代表说大陆首次公开具备了这个洲际飞弹中段拦截的能力，等于跟美国说你的核武我能够打下来。宽哥怎么看？来跟各位说哈，第一个大国博弈真是好看哦。美国才刚刚说哈，他们现在有一个叫金琼系统，那金琼系统的话有空中的有地面的。他们目前在阿拉斯加的雷达站当中，刚刚去追踪到了洲际弹道的一个靶弹。据传这个靶弹的速度大概是在10倍音速左右，请各位注意这个名词哦，他们是雷达去抓到这个靶弹哦。没有想到过了2天，中国他们包括了中央的官媒，包括了很多的抖音上面所有的讯息都出来了。各位，这个红旗29就出来了哈。那这个红旗29，我们去看它的一个 size 哦，它的一个 size 目前的一个底部的一个规模，目前在初看大概是在0.9公尺到1公尺左右，往上升高大概是在8公尺左右，所以我个人在初估它应该是3段式的一个发动机可是各位恐怖是在这边哦，官方没有去说它的一个速度哦。
官方没有去说它的速度，民间已经说了，民间就说这一台的速度大概是在15倍到20倍之间。那民间不可能没有官方速度就讲了嘛，所以一定是有人给了速度。这时候问题来了，它的对标是谁？它的对标叫爱国者3型哦。爱国者3型目前的一个增程的话，大概是6倍音速。它如果说速度真的能够来到15倍到20倍，它等于是直接去跟美国打了脸，说你们还在做这种精穷系统，我们中国都已经做出来了。但现在问题是在于说，现在所有的洲际飞弹就正常架构是没有办法防的，为什么呢？飞弹发射完之后，来到了大外太空之后，它在卡门线跟外太空之间，它开始做盘旋，盘旋完之后，它开始往前延伸的时候，它会沿路飞，沿路丢飞弹下来。所以沿路飞丢飞弹下来的时候，它有几个重点，中段的时候是它速度最慢的时候，我如何用飞弹去预警、去预判、去指挥？所以地面的雷达系统，我的功率要强到什么地步？我的飞弹的速度要快到什么地步？我的发动机能够快到多大？然后我这颗飞弹能够把多少的整个所谓的准确度打下来？以色列已经很清楚的告诉我们说，其实在外太空打飞弹非常的困难。即使以色列拥有全世界最强的剑1跟剑2，加上美国的一个标准6型的一个飞弹，他们自己都摇摇头，目前能够防守的几率大概只有20%。所以现在重点来了。红旗29的中段反导的整个系统，第一个，它直接跟整个南韩的萨德系统呛瞎了，就是说，你过去你做萨德系统的时候，我们北京没有你的一个办法，我的延伸是2000公里，你的整个射程范围涵盖到我北京来，但我现在我的中国有办法跟你说，我的整个红旗29办法开始来做延伸，这是第一件事情。但现在重点来了，刚才其实呢，将军有谈论到一个重点，这几年全世界对于中国他们的一个飞弹可以说是恨得牙痒痒。那为什么恨得牙痒痒呢？我们从东风17开始，一直到去年，各位还记得吗？去年其实中国第一次试箭的时候，它是东风41，从海南起飞之后，往南飞到关岛之后，再往东北飞，飞到后面是越过了所谓的一个夏威夷。据传，因为他有说了，他就说这个是纯实验系统，也有跟全世界做公告，所以那时候美国他是用整个模型去追，可是模型追完之后，他发现真的拦不到，所以为什么川普一直说我要去发展精穷系统？所以红旗29，它现在来到这个地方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说我们现在能够发射一颗飞弹，这颗飞弹能够往上冲，非常快的一个速度，而且我们可以拦截到地面往上走，大概是在70到90公里，跟爱国者3型对标的。所以第一个在科技上，在发动机上面，在准确率上面，在雷达上面，已经跟美国大概是并驾齐驱。但重点还是要看整个实战的一个方向，因为目前都是中国官方的一个资料。我认为全世界大家都在看。如果说以雷达来看的话，全世界都看得到的情况之下，他敢做整个发布，应该他有一定的一个实力。